多多，你怎么又进去了啊？朵颐个下午了进去8次，快出来！快点啊！朵朵，这什么事情啊？都能催，这唯独大小便是不能催的。这是生理现象，你懂不懂？哎呀，他哪里是小便啊？他偷懒。这孩子啊，要被你逼出毛病来了。朵朵，快点出来啊！快点，宝宝，朵朵，出来吧啊！到奶奶房间玩，我们不练琴了啊。 奶奶，我们现在就去玩好不好？好，不许去玩，赶紧去。哎呀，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？孩子要玩又没什么错，怎么一点都不能通融啊？你到底是他的亲妈还是后妈呀？啊，妈妈，你怎么连我是他的亲妈你都怀疑啊？那到底谁是他的亲妈啊？哦，难道李耀华有别的女人啊？哎，我是这么说的吗？你这个人怎么这么不可理喻啊？ 谁不可理喻了？我教育自己的孩子也不行啊！真是，哎，你这个小孩子怎么还挺厉害啊？哎呀，你，哎，不能，这个车要抽掉，这车抽掉，别说话。对，哎，哎，哟，耀华，哎，阿云，你怎么，你也在这儿？你怎么有功夫在这看下棋呀？啊，肯定家里又爆发了婆媳战争了。哎。 头疼，头疼。哎呀，有什么好头疼的？这婆媳吵架，这是正常的事儿，从古到今啊，都吵了几千年了。你不要去管他们。哎，最近呀，我们家可太平了。哎，美丽啊，她不吵了。哎，对我妈呀，那是好的不得了啊。来，你让他们吵去，他们吵累了，自然就不吵了。哎，来来来来来，看下棋，看下棋。哎。 哎，你这个炮，你干什么啊？你这个车应该这样。哎呀，这步棋是对的，你不要说，这不是。我跟你说，你这个车啊，哎，阿云，关棋不语真君子啊，懂得这点。这不是关棋不语，他这个棋啊，你看，你这个棋，这步，关棋不语真君子，这你这不是小人作为吗？走开，走开，我看看不行，这走开，走开，好，不看你下棋了，不看你下棋了，搞得跟真的一样，又不是赌房子赌地，真是的。耶，李处啊。 是你呀，李处，你怎么在这儿看他们下棋呀？想不到你也这么有空啊！没有啊，我是路过这儿，碰到了我的邻居，顺便聊两句。我说呢，李处也不是那么没档次的人啊。这倒不是什么档次不档次的问题啊。那当然了，不过，李处啊，我不会告诉别人你下班不回家，在这里看他们下棋的。 啊，李爽，拜拜。哎，拜拜，拜拜。哎，这就是你单位里的同事啊。哎呦，我对你深表同情。你还是回家吧，啊，回家吧，这儿啊，不是你待的地方，啊。哎。 哎呦，方老师，你脸色不好，你好像2天没来锻炼了。胃气痛，是老毛病发作，还是受了谁的气？嗨，我是竹篮打水一场空啊。怎么了？
我去预定酒宴，预定拍婚纱照，订购请柬，拟定宾客名单。哎，我的脚腿骨都跑细了，结果呢？哼，结果怎么样？那个女人啊，怀孕是假的啊！假的。骗你们呢？嗨，他是自己骗自己。他得的是幻想妊娠，因为过于恐惧，造成了闭经。哎，那还有医院的检查呢？这个毛病啊，居然尿样也呈阳性，这初期啊，跟真的怀孕没什么两样。哎呀，我这张老脸往哪儿放啊？弄出这样的笑话来，真是太不像话了。你说谁啊？我。哪会说你呀、啊？我是说你那没过门的媳妇儿。哎，想想，我一向做人蛮刻苦认真的，但老天怎么会弄出这种事情来惩罚我呢？方老师，我问你，那个女人不想结婚生孩子，那你儿子想不想？我看嘛，她嘴上说不想，可心里嘛，好像不是这么回事。这就好。好什么？方老师，既然你儿子想结婚想要孩子，你就另外给他找个对象，天下女人又不是他一个。哎呀，我怎么就没想到这一招呢？哎，我应该给儿子找一个学历低一点，钱赚的少一点，为人随和一点的对象。方老师，你真有灵气儿，一点就通。哎呀妈！哎呀，你看、啊，花红啊，我今天去给你买了这个评弹的 CD， 哎，亚运级的，一共有八张嘞。哦，这一套啊，没什么好听的。哎，你呢是外行，见了这个评弹就买，不知道这评弹的好和坏啊，这是相差十万八千里呢。哦，是吗？还是上次兰陵买的那个京剧 CD 好听。哦，谭鑫培啊，裘盛戎。程砚秋，哎，全都是些名家呀。知道这样，我就给你买京剧 CD 了。难得你一片孝心，有空啊，我还是要听听的。哎，妈，你听我也听，以后啊，您再教教我门道，哎，我不就成了内行了吗？好啊，你跟我听几次，你就知道了。谁唱得好，谁是关公卖豆腐，人硬货色软了。哎呀妈，太好了！哎，以后啊，我和高红买了双休日啊，哎，就住到家里来。来吃水果。哎，我陪你听戏，哎，听你讲述那个评弹知识。好的。哎，听见没有，雪梅？你把楼上那个房间啊收拾一下。双休日啊，他们两口子也回来住。到时候啊，我们就凑一桌麻将。哎，对对对，听听评弹，哎，搓搓麻将。耀华，啊，我跟你说，以后高红他们一个礼拜要回来两天了。哎，那不是很好吗？你跟妈反正整天也没什么话说。高红回来嘛，可以跟妈妈谈谈京戏，谈谈评弹，礼拜天嘛还可以搓搓麻将，这样嘛还可以分散妈的注意力，省得你们俩呀一天到晚针尖对麦芒的。你这个人呢，说你傻就是傻，他是以后怕妈妈这个房子都归我们。哎，啊，那也没什么呀，这房子本来就有他一份嘛。哎呀，我不是说给不给他们房子的问题，关键是我心里头烦。自己家里头已经这么多事情，你妈妈又左挑剔右挑剔的，多多呢要考试，对吧？我自己呢要重新上岗，他们一个礼拜再回来两天，吃吃喝喝不要去说了，要听戏又要打麻将，多多的心思都给弄乱了。小孩子是要影响学习的。伺候你妈妈我也没什么怨言，她毕竟是长辈。哎，伺候高红他们算什么嘛？那我怎么办呢？我总不见得不让他们回来吧。至于烧饭，四个人也是烧，六个人也烧嘛。
哎呦，你说的倒是轻松啊。反正我跟你打过招呼的，我下个礼拜就要去应聘了，我赶不回来烧饭的，到时候没人给他们烧饭别怪我。哎，那你就随随便便的妈，妈，来来来，稀饭，趁热吃啊，多吃点啊，好好，多提意见啊，妈多吃点啊，什么？美丽啊，哎，这个毛豆子啊，最好烧得更酥一点，哦，否则不好吃哎。好好，哦呦，啊，美丽呀。你怎么切也不切啊？妈，今天就将就一下，明天我切，明天我切啊，明天再切切啊。来来来，今天先吃毛豆子啊，多吃毛豆子。另外啊，这个牛奶啊，我一向是不喜欢吃的。哦，最好是每天早上给我来一碗豆腐浆，还有一根油条 ，OK？ 哦 ，OK，OK。妈，你有什么要求啊？你就尽管提啊。没有我做不到的，只有你想不到的。Very good. Good, good. 啊，吃饱了，饱了。啊，我该上班了啊。妈，走好啊。妈，我的包呢？哦，在这儿，在这儿呢。哦，对。妈，对了。扇子带上啊！哎呀，人家外国人家里用的是空调。哦，我多余了。妈妈啊，那个扇子不带，头发要弄得整齐一点。嗯，外国人讲究形象啊。是。哎，妈妈，我帮你按摩一下啊，让你舒舒服服的去上班，怎么样？舒服，舒服的，舒服。可以吗？好了好了，我要走了啊。好好好，再见，妈。哎，妈，走好啊，走路靠边走啊。哎，要走横道线啊。对你妈啊，要不然别让她觉得我不好。我妈我肯定会对她。狗，我到超市去买包烟，你先进去，马上我就回来啊。哎，美丽呀，哎呦，你今天可真美丽呀！不用你说，我一向都是很美丽的。我去找天花啊，我去找她了啊。李天华，你躲来躲去，是不是想吞掉我的钱？哎呀，怎么会？那你鬼鬼祟祟的干什么？弄得像电影里的特务一样。谁是特务？你，李天华，我问你啊，我托你买的股票到底涨了多少？你这个人怎么这个样子？买股票就一定要涨啊？那当然了，那为什么我要去买股票啊？知道你对股票一无所知，我当初就不应该替你炒股票。哎，就是因为我不懂，所以才请你这个大学生总经理来帮忙的呀。哦，你别跟我藏着掖着啊，告诉我吧，到底涨了多少？你的股票啊，全都套牢了。套牢了！亲，这是公共产品。亲什么亲啊？我又没给你搞婚外恋，亲什么亲啊？给我出来！你拖什么拖？拖什么拖呀？你放手！李天华，怎么会套牢呢？你买的是。
是什么股票啊？为什么当时不告诉我啊？哎，你要是告诉我的话，我也可以天天上股市去看呢。啊，人家退休工人都看得懂，我赵美丽会看不懂啊？啊，我知道了，你给我打闷包是不是啊？是不是想作弊？是不是因为你的股票也被套牢了，想拖我下水，可以死无对证啊？你这人怎么这么说话呢？我给你买的股票不错的，金济科技，属于高科技板块，质地也相当好。谁知道这两天高科技板块一天天的往下跌呢？那就跟电梯失控一样，狂跌。哎呦，那些垃圾股 SD 天天涨停的，你叫我怎么办呢？那你叫我怎么做人呢？啊，这些钱都是我一点一滴攒起来的，我也没有办法呀。都是因为你。你说什么？还因为乱呐，才有意想不到的机会啊！乱世出英雄啊！英雄呢？英雄呢？我都成狗熊了，我！哎呀，哎呀，我的钱呐，我活不了了，我！我跟你讲，不要拉我！你的8000块钱我马上还给你，明天。哎，那我的利息呢？利息！拉着我，你别拉着我，老婆在对着我。怕什么？我不怕，我又不怕。松开！你不怕，我怕。你们两个在大街上干什么？我们两个在拉拉扯扯的。走，回家去。走。哎，你给我的钱呢？我可怎么活呀？我可怎么活？多多啊，多多还不起床啊？起来了，多多，快起来，快点，妈妈今天有事要出去一下，一会儿起来啊，吃点早饭啊，别忘了弹琴啊。知道了。哎，快点啊，快点。哎呀，你这个孩子，快起来呀，快点快点。吃早饭啊，刷了牙吃早饭，别忘了弹琴。嗯。耀华，耀华，我醒醒醒醒啊！哎呀，醒一醒啊！我跟你说话呢。礼拜天也不让睡个懒觉。哎。哎呀，醒醒啊！我跟你说话呢。什么事啊？一会儿你叫多多起来做作业、弹琴，别忘记啊。知道了。哎呀，你还闭眼睛，醒醒啦！知道了。快点啊，快点起来啊，别睡懒觉。我知道了，让多多弹琴。嗯。哎呀，天华，你不怕掉档次，我也要怕嘞。跟赵梅的这种女人拉拉扯扯，我的小姑奶奶，你不要在这里头瞎讲好不好？我还不是为了那点股票吗？哎呀，我准备把她的股票全都买下来。你想怎么做我管不着，只要不用我的钱。哎，阿姨呀！啊，今天谁过生日？嗨，你看看，连你妈妈的生日都不记得了。哎呀，过去啊，都是你爸爸一手操办的。今年呢，你爸爸不在了。哎，你们几个孩子啊，一个都没记住你妈的生日。哎，真叫你妈妈呀，气死喽！你看怎么办？哎呀，什么怎么办呢？快进去吧，进去，进去，进去。
我就知道你在生闷气了。嘿嘿，拿，我给你端生日蛋糕来了。你不端来也罢，我看见这生日蛋糕啊，就更想起我们家老李了。他在世的时候，每次我过生日，他都要到凯司令给我买一个奶油蛋糕，还要到沧浪亭给我端几碗面，还要送我一件礼物，钻石戒指、珍珠项链、丝绸衬衫，还有蓝糖皮鞋，年年都是这样。哎呀，你也是的，好好过生日，不要想那么多。俗话说啊，花无百日红，人无千日好。人这一辈子，怎么可能天天都是好时光呢？耀华妈，啊，那今天呢，就吃我给你做的，我给你做的生日蛋糕，可香着呢。喏，我还买了彩色蜡烛。等一会儿啊，等家里人都到齐了，让他们为你唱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 哎呀，你才到外国人家里做了几天呢，就满口英文了。是这样的，昨天呢，是他们家孩子过生日，就唱这个，大家唱得可高兴了。哎，我还学了那个 Good night， 拜拜。听到什么了？你妈正在伤心。哎，干嘛？我有主意了。哟，我觉得你现在的脑子就像彩色的小风车一样，一遇到风啊就转得溜溜的。怎么，我脑子快你不开心？有危机感？死样！哎，快，你说怎么办？你呀，赶快出去，去那个凯司令订一个奶油蛋糕，再到沧浪亭叫几碗面。然后去丝绸公司买一块这个真丝的丝绸料子。哎，要红的，妈妈最喜欢红的了，越捞越红嘛，赶快去。哎，怎么了？你不要狮子大开口好不好？怎么了？你知道这些东西加起来有多少钱？你妈就生了你一个儿子，凭什么让我们来出这个钱呢？哎呀，干嘛干嘛干嘛？我们全包才好呢。好什么好啊，算钱多了。哎，要不古人怎么说这妇人之见呢？你说，啊，女人往往就是这个目光短浅呐。呸！谁目光短浅？放你的屁！我们回来干嘛呢？不就是让妈妈高兴吗？想方设法让妈妈欢心，这是我们第一步啊。哎，说的有道理啊。哎，我马上就去。我的包没拿。拿包。这还差不多。辛苦了。嗯。哎，早去早回啊。嗯。哎，李海华。啊，对。听不出来，我是你亲哥哥呀！哎，对，今天还不回来吗？啊，今天可是妈妈的生日，回来啊！哎，快点，好嘞。你说，你有几种文凭啊？啊，我已经有三种证书了。哪三种啊？啊，我有中级计算机操作证书，啊，初级财会证书，啊，还有一本是自动化办公，证书，我这些证书啊，都是实打实的考出来的。我跟你讲，你好好看看我的证书啊。
眼睛出问题了，怎么了？眼睛动起来了，眼睛动起来了。叫什么叫？我不叫，你那眼睛回不来了，要出毛病的。你怎么知道我的眼睛会出毛病的？瞎操心。小姐，有什么事儿吗？先生啊，你们这里是不是在招聘文秘啊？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来，请坐，请坐，请坐。先生，我想知道你们这里的薪水是？薪水吗？这个好商量，好商量，好商量啊！我先来的，你得把我的事情处理完了再跟他讲啊。喂。还没有决定录取你呢，你就这么凶啊？我没凶啊，谁凶了？我的意思是说，我先来的，事情总要有个先来后到。再说，我的话刚刚开始讲，你就跟他这样吗？我说你这个人怎么这么说话呢？我这是在招人才，啊，招聘人才。还要按部就班呢，这个没本事才会排队轮班的，懂吗？你说我没本事，那你问他，他有什么本事？本事，连这也看不出来？哎，你瞧瞧，啊，只要他出现在哪里，他就会成为大家目光焦聚的中心，这就是他的本事。你有这个本事吗？哼，这我就搞不懂了，你们这里到底是招文秘还是招小秘？你，岂有此理！你这个疯婆子，你给我走远点吧你。天华，你怎么来了？哟，大哥，怎么没见高红啊？嗨，大哥，按说妈是最喜欢你的了，可是妈每次过生日你都不知道。嘿，哎呀，还是高红昨天跟我说的呢。哎，说妈今儿过生日，让咱们给妈好好过过，让她开心开心。嘿嘿，这不是一大早嘛，这个高红就出去给妈妈买生日礼物去了。我们要给妈妈买这个。他最爱吃的奶油蛋糕，还有这个长寿面，再给妈妈买一块做旗袍的真丝，那颜色肯定得红色的，让妈妈越老越红。我们给海华都打电话了，让海华无论如何得赶回来，给妈妈好好的庆贺庆贺，对不，妈？真没想到啊，天华还有这份孝心。妈，你看，要买这么多东西，都是我喜欢的。哎，你看，人家都说这媳妇儿、女婿都是外头人。我看高红这个媳妇儿啊，比你们三个儿女啊都还要贴心呢。我呀，只要有高红这一个媳妇儿贴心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哎呀，哎，耀华啊，这雪梅一大早上哪儿去了？可能去他娘家了吧。你看这种人呢，就是没规矩，到哪儿去了都不说一声。
哎，是我。臭冬瓜，吓死我了！你干什么？哎，快上来，上来，上来！一个人走没劲啊。哎，你在干嘛呢？我跟了你一段路了。哎，你走路怎么像鬼魂似的，轻飘飘的，没有方向感，怎么回事？你才像鬼一样呢，跟在人家后面。你怎么了你？怎么回事？哎，别提了，我今天去应聘啊。你不知道那办公室里的那个男的是个色鬼，看见一个打扮得很妖艳的女人一进来啊，哎呦，他的浑身的骨头就发酥啊，他的眼睛都动起来了。哎，我话刚说了一半，他就不理我了。哎呦，这种家伙眼睛瞎掉了，放着我们堂堂的冯雪梅不见，他还去看谁啊？啊，去。哎，好，你刚才说什么？你去应聘，你下岗了？哎呀，下岗就下岗了，干什么呀？哪儿都有上岗下岗的人。哎，你们家又没什么困难，你待在家里有什么不好？你怕什么？哎呀，不是什么困难不困难的问题。不是困难，那你怕什么呢？啊，怕你婆家看不起你啊？嘿，我早就跟你说了，你的眼光不好。你要是早嫁给我，保证让你舒舒服服，绝对不会像你现在混的这个样子。怎么？你这个臭冬瓜，狗嘴里面就吐不出象牙来。我说的又没错，我跟你说，我们两个人呢，学历相等，出身也相同，哎，脾气性格又相同，虽然不是同年同……住嘴！哎，好，住嘴，住嘴。停车！哎，停着干嘛？对对，好。停不停你？啊，停！停啊！不停我咬了！哎呀，这车不能随便停的，停车。好好。我下车。哎，别下车。今天这样好吧，我今天什么地方都不去了，哎，我陪你，我教你学车，怎么样？教我开车？对，真的？真的，没有别的花样？哎呀，保证没花样，有花样我藏在肚子里，好不好？你放心好了。谅你不敢。好啊，走。走。怎么样，雪梅，你来开车？我。什么欧呀，很方便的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脚踩离合器。哎，我这个刹车油刹车别怕的，糊涂的。你听我说，我告诉你，这是空的，一下油门一踩啊，好了。我那什么我呀，来，别怕，我教你啊，来，怕什么呀？真的？真的，我跟你讲啊，不怕的，不用怕的，怕的就是不要紧的，会出事情的呀，你看，没关系，这条路没车子的。真开了！什么时候吃大蛋糕啊？哎，什么时候吹蜡烛啊？什么时候来煮奶奶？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什么时候？东东，发什么疯啊？弹琴了没有？跟你说话你没听见啊？离考级已经很近了，你还玩？孩子嘛，高高兴兴的，你一回来弄得他，你看看，呆不呆，傻不傻的，像个什么样子？你自己可以出去逛一天，不许孩子轻松轻松啊！我又没去闲逛了，我跟耀华说了，我去应聘了。我又不知道今天是你的生日了，谁让你去应聘啊？这家里的事情还忙不完呢，
你怎么像吃了炸药一样？你这人怎么这么难弄啊？我早对你说过，家里面不缺你这份工资，你只要把家里面的老的小的照顾好，就算不错了。那今天又是妈妈的生日，你一个人跑出去转了一天啊，弄的一切事情嘛，都是高红来帮助妈妈。啊，我在弟弟妹妹面前摊台，妈妈还来怨我，你说弄成这种样子，算什么名堂嘛？反正有高红在，与我没我都一样。我不在，还少了一个招人嫌的人。哼，你们合家团聚，花好月圆，有什么不好？风雪梅，你不要用这种阴阳怪气的口气对我说话。那你要我用什么口气说话？李耀华，那你说我要用什么口气跟你说话？哼，一直以来我冯雪梅忍气吞声，顾全大局，全力以赴地为你这个大儿子撑面子，你难道一点感觉都没有吗？我受了多少罪，我吃了多少苦，难道你一点都没有看在眼里吗？你是死人呢你呀、啊、你怎么骂人呢你？啊，我这叫骂人呢？李耀华，你也太娇气了，我自从嫁给你还没骂过人呢，你要不要听我真正的骂人呢？你停，我惹不起，我躲，我躲。哎，大哥，你，哎，混蛋！怎么啦？大嫂，我说你呀，你也不能太脆弱了。哦，人家说几句你就掉眼泪，这哪成啊？这个样子会让人笑话的。眼泪嘛，等你以后看言情小说的时候流啊，现在都流光了，到时候哭不出来，那可就没情调了，你说是吧？好了，我们下去吃饭吧。我不想吃。哎呀，俗话说得好，人是铁，饭是钢，你干嘛拿自己的身体过不去呀？嘿，就算你要找我大哥算账，啊，你也要吃饱了肚子，那万一交起手来，打起架来，哎，你要是空着肚子，哪是他的对手啊？你说是不是啊？好了好了，我们下去吧，啊。兰陵，你怎么来了？我，耀华，喝杯咖啡提提神吧。啊，谢谢啊。我几次三番的劝雪梅，下岗没关系，可以安心的待在家里面照顾老人和孩子，可她就是不听，总是想在外面找工作上课，结果把人搞得七颠八倒。就连妈妈过生日这么重要的事情，她居然给忘了，让高红钻了空子。
妈呢，从根本上否认了我这几年对她的孝心，把我视为大逆不道的不孝之子。你说我这心里面怎么平得下来呢？怎么样，这下你终于领教冯雪梅的脾气了吧？她这人呢，就是这样，直碰直，硬碰硬的，哎，一点情调都没有。是啊，耀华，我可是一直看在你的面子上，才能容忍他的。你想想，我跟他脾气性格完全不一样，怎么能跟这种人做朋友呢？他要是有你一半的修养就好了。耀华，你终于说出这句话了。想当初是我先认识你的，但是自从你看见冯雪梅之后，就被她的漂亮面孔所迷惑了，鬼迷心窍，根本听不进你妈妈说的话，哼，也从来没考虑过什么家庭出身呢，文化修养啊。结果怎么样？到现在你吃药了吧？其实过去雪梅也是蛮温柔的，不像现在这样。哎呀，哼，行了行了，咱们不说这个话题了，不谈了。哎呀，你看看你，光顾说话了，咖啡也没来得及喝。哎，这可是上好的哥伦比亚咖啡，很香的。哦，我喝。哎呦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咖啡凉了是不好喝的。我去给你换一杯英国红茶，哎，正宗的。哎，您先听会儿音乐啊，我马上就好。